正所谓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在冷兵器作战的古代，军队人数寡众是战争是否取胜的关键因素。不过古时水平有限，根本没有卫星之类的探测器，那么又该如何判断对方来了多少人呢？首先可以看驻扎地。古代行军打仗都有一套固定的程序，排兵布阵、营寨规模、将领旗帜，这些都可以用来判断队伍的规模。譬如当年夷陵之战，陆逊就是通过这种方式预测出了刘备的兵力部署，并最终打败了刘备。其二就是看后勤。战国时期，魏国大将庞涓侦探对手的灶台数量，由此判断出他们的兵力状况。然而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孙膑意识到庞涓的伎俩，于是故意减少了灶台的使用数量。庞涓贸然追击，以至于败亡。除了看灶台，粮草运输、饮水等也可大致判断敌军数量。还有一种方法，即了解对手的将领级别和军队编制。古代军队往往都有自己固定的编制，比如秦汉5人设5长，明朝500人为1卫等等。不同官领所率兵力自然不同，当然这一点需要有经验之人方可轻松看出。除了上面这些常用的方法外，其很多时候还会用抓俘虏来拷问，亦或是派出自己一方的间谍前去刺探等方式。不过这些就需要军队冒更大的风险，毕竟尔虞我诈，经常会出现叛军这样的情况。更何况无论任何一种方式，其实都只能判断兵力的大概数量。曹操赤壁大战时号称80万大军，可事实上按当时北方的人口和经济规模来看，能养活80万人实在勉强。至于具体的兵力信息，恐怕也只有曹操自己知道了。